第一次看到杨洋，觉得她像一朵羞答答的玫瑰，很淑女。私底下吧，她就是一个那种根本一点都不顾形象，她都会扣个浴帽在头上，戴着她那个800度眼镜，穿一个长裙，飘在那个浴室，感觉就像一个阿婆。杨洋的口头禅就是开网了，开网了。她有点直，直得让人受不了那种，跟她有距离感。他跟我还有王一杰，我们三个人玩得比较好，我们都有点不大合群。如果跟你玩得好的话，他就会很开朗，然后什么秘密都跟你说。之前也是网上有很多对他不好的传言，他自己也是哭得很凶，他就会自己安慰自己，我就是很漂亮，我唱歌就是很好听，我就是想站在这个舞台上，很心疼又很佩服他。我想说让那些说杨坏话的人见鬼去吧，你们根本就不了解什么是真正的杨洋。我希望以后大家不要再伤害杨洋了，伤害他其实就是伤害所有的快乐女生。杨洋不要怕，美丽天下我们在。杨洋，刘惜君，天涯歌女。今天的现场的观众。